亲爱的职业电脑玩家，球场漫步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上一期我们讲了 HiFi 耳机和监听耳机的区别，作为铺垫。这一期我们直接开箱一个 HiFi 耳机，给大家看一下 HiFi 耳机的特点，以及就算这款耳机的推荐吧和开箱。这是挂耳式的，这种挂耳式耳机不易掉，带有线控的。我选的是这种 3.5 接口，带一个 Type-C 口的，直接就可以连在电脑上使用，或者是连手机也可以。挺有质感，背面的参数可以暂停截图。本体说明书、耳机线、配件盒，配件盒不同大小的耳帽，新合金电镀的一体压铸的耳机。耳帽扒下来看一眼，哈，这耳帽还挺好往下塞的。这个胶套是超柔的硅胶套，摸起来是较舒适的。这种CNC 精雕的工艺是和汽车生产的压铸工艺类似的，是将粉末压铸然后进行锻造的，外壳密度更加的高，可以抑制单元产生的谐振，提升解析力。表面进行的电镀工艺可以让外面形成一层保护层，比较耐脏，长时间使用一直是保持一种很新的状态。接口采用的是 0.78mm， 可以兼容大部分规格的耳机线，方便将来换线。看一下它带的这个线材，64根荔枝双股角合的高纯度镀银线，素质就较高，不用再升级了。插拔还是较为顺畅的。这个线是无氧的铜线，外面镀银的，可以减少信号的激复效应，保证信号传递的一致性。线材中还加入了 250D 高强度的防爆丝，这个解决了不少痛点。以前我好多耳机其实都是戴的时候不小心拉扯，把这个线扯坏了。插头也都是采用了金属的阳极氧化处理的，有一种高级感。大家选购的时候不知道选什么头啊，可以像我一样选这种 Type-C 的口。现在都是欧盟标准，好多设备全都是往这个口上去靠。佩戴角度是 11.5， 倾斜角度是一个黄金倾斜，加上 2.98mm 的高度，是人机舒适的角度和高度。双阻尼气压平衡技术和双腔体共振以及宽频技术，听感上低音不拱头，高音清脆透亮不刺耳。因为进气和出气口它的调制阻尼对气压进行平衡，保持喇叭的平衡性，出来的声音就不闷。双腔体共振技术大家可能能猜到它是起到什么作用，知道的可以打在弹幕上。这是利用音箱导向声管学原理，在对喇叭进行后腔体位置的设计了2个气孔结构，让这个声波让反向的声波产生共振。进口的蓝金钻石复合振膜可以提高解析度和超宽频的特点，让失真率更低。日本大黑音圈提升声音的一致性，大幅的提高声音的动态和顺态。这款它是20到40K 赫兹的超宽频响应技术，像以往的我们之前开的很多耳机，大多数都是20到20K 赫兹的表现。超宽动态响应可以还原本音，全频的音域，使得我们听到的声音更加的真实饱满，听感呢也更加的有表现力和感染力。画个图解释一下它的差别在哪儿。像一般的普通耳机我们接触到的那种20到20K 的，它的频响范围的波形一般都是这样。这款它是20到40的，更加的广泛一些，可以达到40，所以我们听到的声音细节更加的多。贴耳耳帽的硅胶是50度的，这个音柱的这个地方是70度的，2个硬度。50度的硅胶耳帽可以更好的服贴我们的耳廓，70度的音柱可以有效的减少谐振引起的失真，提升音质的区别在这些看不见的小细节上。放个音乐啊，给大家云试听一下。这里呢，我们找了一个奇宇品牌的，做一个对比。
那么关于这款 HiFi 发烧级的耳机，同时呢也可以兼顾电竞游戏用的航麦凌云有线入耳式，我们就简单的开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的不要忘记订阅这个频道，并且点赞这个视频。我是酋长漫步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